大家好，我是姚克。今日的案故呢，是关于一座距今2000多年的古墓。这位墓主那一生非常的传奇，他叫做鲍叔牙。在山东济南，距离市中心20公里外，距离济南市第七人民医院只有400米的地方，是一处小型的绿地公园。但是来这个地方的人并不多，因为这片区域有一座距今2000多年的古墓，也是山东省第五批省级文物保护单位。这座古墓的墓主人就是鲍叔牙。这是三层平台，这座墓应该是没有人打理了，杂草特别多。在第二层平台东侧有一座石碑，这应该是文保碑。济南市第二批重点文物保护单位。这墙体都开裂了。在第二层平台和第三层平台台阶居中的位置是一块双龙戏珠的单壁石。第三层平台就是鲍叔牙墓，前面有一个香炉，后边是供桌，最后边是墓碑，上面刻的是齐大夫鲍叔牙墓。两侧各有一个神兽，这应该是麒麟。这座墓的封土，目测看的话，它的高度应该是在5米左右，已经被树给遮起来了，很难看到封土。真是杂草丛生啊。这座墓的后边就是居民楼。接下来咱们聊聊这位墓主人鲍叔牙的传奇一生。这个故事得从春秋时期齐国的第14任国君齐襄公说起。齐襄公是历史上非常荒淫的暴君，荒淫到什么程度，他手下的一些大臣都受不了了。在公元前686年，齐襄公在外出打猎时被刺杀而死，此时齐国大乱。当时在莒国的公子小白和在鲁国的公子纠开始了赛跑比赛，他们都想快速回到齐国争当新国君。公子小白的辅臣就是这位墓主人鲍叔牙。在公元前698年，齐僖公去世，由他的长子齐襄公继位。他在位期间，齐国的局势比较混乱，所以齐襄公的两位弟弟都跑出了齐国。公子纠跑去鲁国避难，而鲍叔牙带着公子小白跑到了周边的莒国避难。齐襄公被杀以后，最有资格的继承者就是公子纠和公子小白，但是这两位公子都不在齐国。国有不可一日无君，于是齐襄公的堂弟霸占了国君位，但没过多久啊，也被人给杀了。为了争夺国君位，这公子纠的辅臣管仲安排了一大批的兵马护送公子纠回国。因为队伍的人实在是太多了，所以他们的速度很慢。此时管仲带着一队人马去准备截杀公子小白，后来他骑着快马一路狂奔，真的追上了公子小白，然后一箭射了过去。这公子小白知道肯定是公子纠派人放的箭，于是他摔下马来倒在地上，演了一场装死的戏。这管仲一看被射中了，肯定是活不了了，于是骑着快马去追赶公子纠了。当管仲的队伍走远后，公子小白马上起来继续赶路。鲍叔牙看到公子小白没有什么大事，特别的高兴，然后他们快马加鞭，比公子纠更快地回到了齐国。
公子小白在鲍叔牙的帮助下成为了齐国的新国君，这就是春秋霸主齐桓公。当上国君的公子小白首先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要清除自己的敌人公子纠。于是在齐桓公的胁迫下，鲁国最终杀掉了正在避难的公子纠。聊到这儿，大家觉得是不是齐桓公更应该把管仲解决了才对，报那一箭之仇。管仲之所以没被鲁国处死，是因为这位墓主人鲍叔牙。公子小白成功拿下国君位后，紧接着要封鲍叔牙为相国，但是鲍叔牙坚决不同意。他和齐桓公说，如果想让齐国强大，必须要用一个人才行。后来他推荐了管仲。这齐桓公一听马上就急了，这可是我的仇人，我怎么能用呢？鲍叔牙说，管仲当时拿箭射你是因为他辅佐的公子纠，说明他对自己的主子很忠心。现在公子纠已经被处死了，如果咱们重用他，他一定会特别的感动，会更加努力治理好齐国。后来齐桓公心想，那一箭之仇比起长远的目标来看又算什么呢？于是在鲍叔牙的安排下，齐桓公最终拜管仲为相，而管仲也积极地辅佐齐桓公，他开始在齐国推行改革，使得齐国逐渐地强盛起来，也成就了齐国的一代霸业，而齐桓公在列国中也确立了霸主的地位。自从有了管仲，这齐桓公在处理国内政务、发展经济等等方面基本上成为甩手大掌柜了。几十年后，管仲得了重病，齐桓公就问他，在群臣之中谁能接替你的相位呢？这管仲回答说，对群臣的了解谁也比不上您啊，在您的心里想要交给谁呢？齐桓公先说了三个人，但是管仲都觉得不行。后来齐桓公就说，那让你的好朋友鲍叔牙来接你的班吧。但是管仲的回答让齐桓公大吃一惊，他说鲍叔牙这个人不行，原因是他太过于耿直，能力低于他的他瞧不起，谁要是犯错了他终身不忘，是非善恶分得太清楚，这种性格不适合当相国。后来齐桓公遵照管仲的意见，让奚鹏接替了管仲的位置，但是管仲去世后没过多久，奚鹏也因病去世了。于是齐桓公又立鲍叔牙为相。当时齐桓公比较宠信几位奸臣，这鲍叔牙就请齐桓公开除朝堂上的这些小人，但齐桓公不听，后来鲍叔牙忧愤而死。鲍叔牙去世以后，齐桓公的气数就算尽了，他开始宠信奸臣，结果奸臣作乱，把得了重病的齐桓公给囚禁了起来。齐桓公的五位公子正忙着争夺权力，根本没有时间管自己的父亲，此时的齐国一片混乱。在公元前643年，齐桓公走完了自己的一生，他孤独地躺在床上，被活活地饿死了。人生啊，就是这么的无常，在历史中有太多生前风光无限，结局悲惨凄凉。几千年来，咱们中国留下了全世界最丰富的史籍，在历史中阅读人情的冷暖、世事的无常，还有历史的兴与衰，会让人不断的成熟，不断的成长。关于这个视频就拍到这儿，谢谢所有关注我的朋友，咱们下一视频